到鸣笛声，还以为有警车要通过，大家回头一看，却是看到他。跟在远景身旁骑着滑板车，驾驶十足。我没有喝酒，也没有抽烟。小小远景全副武装，从帽子、衣服、皮鞋到无线电、手铐、手枪的配备，甚至连罚单本都有。就连交通工具也有滑板车跟汽车可以更换，上路巡逻的模样吸引不少人的目光。他每天都过来这边报道这样子啊。你有没有喊收到？收到，收到。花名这名林小弟从小就喜欢卡通 Polly， 特别喜欢警察的角色，所以才想当警察。除了相当帅气之外，之后长大也想要保护家人。啊，他现在这一套的话是从那个万圣节10月30号一直穿到现在，每个晚上下课之后，每天晚上穿一直穿到他会说：“妈妈，你不要担心，这是我的工作。”然后说没关系，我会保护你们。模样帅气又可爱，但这身行头价格也要上万元，制服就得要特别定做。每天见到远景就会问这些装备是什么，之后再叫妈妈买。最近甚至说想要灭路器。我们在加强巡逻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弟弟他都会很热情的跟我们打招呼，然后我们变得每天都会来跟他，就是跟他互动这些的。所长说，警察的工作真的非常辛苦，弟弟年纪这么小就有这样的憧憬，觉得很感动。小小的警察身影游走在花莲街头，萌度破表，他好像真的成为辖区远景。TVB 新闻高中加满花莲采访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